外星球有石油嗎？你有没有想過，我們地球上賴以生存的黑色、黄金、石油，在浩瀚的宇宙中是不是独一份呢？在那些遥遠的星球上，会不会也藏着这樣的宝藏呢？是啊，關於石油的起源，地球上一直爭論不休。有人說它是億萬年前的生物遺骸在地底深處經過漫長演化形成的，這叫生物成因論。也有人說石油根本就不是生物變的，它是地球深處無機物在高溫高壓下形成的，這叫非生物成因論。這兩種理論就像兩座大山，各自擁有堅實的支持者。但今天我們不研究地球的石油，我們把目光投向太陽系內那些神秘的鄰居們，去看看他們有沒有可能擁有石油，或者說擁有類似石油的東西。我們人類探索宇宙的腳步從未停止，從最初的地面望遠鏡，到後來發射的各種探測器，比如卡西尼號、好奇號、毅力號，還有現在大名鼎鼎的韋伯空間望遠鏡，它們就像我們的眼睛和耳朵，幫我們窺探着宇宙的奧秘。那麼，這些先進的探測手段都發現了什麼呢？首先，我們不得不提一個星球，它簡直就是太陽系裡的液體碳氢化合物天堂。土星最大的衛星土衛六泰坦。你可能聽說過，泰坦星上有湖泊、有河流，甚至有降雨。聽起來是不是很像地球？但別搞錯了，泰坦星上的這些液體可不是水，而是液態的甲烷和乙烷。卡西尼號探測器在泰坦星上發現了大量的液態碳氢化合物，這些東西在地球上就是天然氣和石油的主要成分啊。據歐空局的最新報告，泰坦星地表的液態碳氢化合物儲量比地球上所有已知的石油和天然氣儲量加起來還要多出幾百倍，這簡直是個石油的海洋啊！但是等等，這裡的石油和我們地球上的石油是一回事嗎？泰坦星上的甲烷和乙烷，它們是如何形成的呢？科學家們普遍認為，泰坦星上的這些碳氢化合物主要是通過非生物過程形成的，也就是說，它們不是由古代生物遺骸轉化而來，而是在泰坦星形成之初，或者在它的大氣層中，通過紫外線輻射等作用，由簡單的分子逐漸合成的。所以，雖然泰坦星上有海量的碳氢化合物，但它們並非我們傳統意義上由生物演化而來的石油，這更像是非生物成因論的一個巨大例證。你覺得呢？接下來，我們把目光轉向我們的紅色鄰居火星。火星上有沒有石油呢？美國宇航局的好奇號和毅力號火星車一直在火星表面辛勤工作，他們鑽探岩石，分析土壤，尋找生命的跡象。當然也包括有機物的存在。最新的研究發現，火星上的確存在複雜的有機分子，比如毅力號火星車在傑澤羅陨石坑的泥岩中發現了有機碳和一些不尋常的礦物紋理。更具体的說，毅力號搭載的掃描宜居環境有機物和化學物質 Sherlock 儀器，在這些岩石中探測到了多種複雜的芳香族有機分子，包括苯、氖等。這些都是構成地球石油和天然气的重要組成部分。這些有機分子有些與地球上的石油成分相似，甚至還有一些被認為是潛在的生物印記。也就是說，數十億年前的火星可能擁有溫暖濕潤的氣候，表面有液態水流淌，甚至可能存在湖泊和河流三角洲。傑澤羅陨石坑正是這樣一個古老的湖泊所在地。在地球上，這樣的環境是微生物繁盛、有機物沉積，並最終形成化石燃料的溫床。那麼，火星上的這些有機物是不是也暗示着曾經的生命活動，或者至少是生命形成前的化學過程呢？這不禁讓人浮想聯翩，是吧？但是，這些火星上的有機物是不是就意味着火星有石油呢？目前來看，這些有機物含量非常稀少，而且它們的來源也還在研究中。它们可能是古代火星生命留下的痕迹，也可能是通過非生物過程形成的，比如陨石撞擊帶來的，或者火星地質活動產生的。所以，雖然火星上有機物的新發現令人興奮，但要說火星有石油，那還為時過早。不過，這些發現無疑為我們理解火星的過去，以及太陽系中生命存在的可能性，打開了新的窗口。除了泰坦和火星，
太陽系裡還有其他值得關注的地方，比如木星的衛星歐羅巴和土星的衛星恩塞拉多斯。這兩顆冰冷的衛星都被認為在厚厚的冰層之下隱藏着巨大的液態水海洋。更令人興奮的是，科學家們推測這些地下海洋中可能存在熱液喷口，這可是地球上生命起源的關鍵環境之一。以恩塞拉多斯為例，卡西尼號探測器曾多次穿越它從南極噴射出的水雨流。在这些雨流中，卡西尼號不僅探測到了水蒸氣和冰粒，還發現了多種複雜的有機分子，包括甲烷、丙烷、乙炔，甚至還有一些更複雜的含碳化合物。這些有機分子有些正是地球上石油和天然气的前體物質。更重要的是，這些有機物與熱液活動緊密相關，這讓人聯想到地球深海熱液噴口附近那些不依賴陽光、完全依靠化學能生存的生命。這難道不是非生物成因有機物甚至生命存在的有力證據嗎？而木星的衛星歐羅巴，雖然我們還沒有直接探測到它的雨流，但哈勃空間望遠鏡曾觀測到疑似雨流的跡象。歐羅巴快船任務和歐洲空間局的木星冰月探測器任務正在或即將對這些冰冷的衛星進行更深入的探測。他們將攜帶更先進的儀器去尋找這些地下海洋中是否存在有機物，以及這些有機物的來源和性質。也許在不久的将来，我們就能揭開這些冰封世界下的秘密，發現更多關於宇宙中碳氫化合物和生命起源的線索。除了這些行星和衛星，我們也不能忽視太陽系中的小石子、小行星和彗星。這些看似不起眼的天體，其實是太陽系早期物質的活化石。科學家們通過對隕石墜落到地球的小行星碎片的研究，以及對小行星樣本的直接探測，也發現了大量有機物的存在。比如，日本的隼鳥2號探測器從小行星龍宮 Ryugu 帶回的樣本，以及美國奧西里斯雷克斯探測器從小行星貝努 Bennu 帶回的樣本，都證實了這些小行星富含碳質物質，其中甚至包括氨基酸，生命的基本組成單元。這些有機物並非在地球上形成，而是來自太陽系早期。它們可能隨着小行星和彗星的撞擊，將水和有機物帶到了早期的地球，為生命的誕生提供了原材料。所以，從這些小天體中發現的有機物，再次印證了碳氫化合物在太陽系中廣泛存在。它們可能是宇宙中普遍存在的化學過程的產物，是構成更複雜有機分子的基礎。這些發現無疑為我們理解非生物成因論提供了更廣闊的視角，也讓我們思考地球上的石油是否也有一部分源於這些宇宙深處的饋贈呢？那麼，回到我們最初的問題，外星球有石油嗎？從目前人類的探測結果來看，如果把石油定義為地球上那種由古代生物遺骸轉化而來的液態碳氫化合物，那麼在太陽系的其他星球上，我們還沒有發現這樣的石油。但是，如果我們將石油的定義放寬，指的是富含碳氫化合物的液體，那麼土衛六泰坦無疑是太陽系中的石油大戶。只不過，泰坦星上的這些碳氫化合物更傾向於非生物成因。火星上雖然發現了有機物，但距離形成石油還有很遠的距離。所以，這又把我們帶回了石油成因論的爭論。在今時今日，哪種理論相對更合理呢？生物成因論在地球石油的形成上依然佔據主流地位。地球上大量的石油儲量，其化學組成和生物標誌物都強烈支持了生物起源的觀點。我們發現的石油中常常含有複雜的生物分子，這些分子只能通過生物過程形成。而且，石油的分布也與古代海洋生物富集的沉积盆地高度相關。然而，非生物成因論也並非完全没有市场，尤其是在解釋一些深層、超深層油氣層，以及像泰坦星上那樣大規模的碳氫化合物存在時，非生物成因論提供了一種可能的解釋。他認為，地球深處甚至其他星球的內部，在極端條件下，無機物可以合成碳氫化合物。最新的研究，比如在實驗室模擬地球深層環境，也確實能合成一些簡單的碳氫化合物。這說明非生物成因的碳氫化合物是可能存在的。所以，
一個相對合理的觀點可能是，地球上的絕大多數石油確實是生物成因的，但同時在宇宙中，包括太陽系內的其他星球上，非生物成因的碳氢化合物也普遍存在，甚至可能非常丰富。這兩種理論可能並非完全對立，而是在不同的環境下，以不同的方式共同塑造着宇宙中的碳氢化合物世界。好了，今天就到這裡。你覺得外星球會有石油嗎？你更傾向於生物成因論還是非生物成因論呢？歡迎在評論區留下你的看法，和我們一起探討宇宙的奧秘。別忘了按讚、分享、訂閱我們的頻道，下期節目更精彩。